大家好，徐大师非同凡响，我是童文勋。美国总统川普在2024年选举的时候，曾经指控过脸书的创办人佐克伯，说他违法，而且可能会面临终身监禁。那结合现在 Meta，就是脸书现在改称 Meta 哈，Meta 前全球公共政策的总监，他的名字是莎拉威廉斯。那威廉斯呢，在4月10号在参议院听证会上面的指控，显示佐克伯违反了外国代理人登记法，以及在国会说谎。那佐克伯呢，会面临刑事责任的追诉，躲不掉坐牢的命运。但是还有一个问题，他可能会被迫不是拆解脸书而已，不是把 Meta 拆解成好几份，而是要转让脸书。为什么？因为佐克伯被指控的行为根本比 TikTok 还要严重。如果 TikTok 应该要被迫转让的话，那何况是脸书？川普在2024年竞选的过程中，在他的 Truth Social 或者是公开的演讲中，其实都一再的指责脸书，还有佐克伯在2020年大选的时候，他非法影响选举，因为他向选举的官员捐款了4亿美元哦，用于投票的基础设施，那借口就是因为疫情。我们看到一个结果，就是2020年的选票，拜登得到了比卡马拉在2024年得到的选票高非常的多，多出来那个几百万票到底是从哪里来的？这个跟当时佐克伯所捐赠的这一些投票箱，随意放置的投票箱有非常大的关系。所以，川普曾经警告，2025年他上台之后，佐克伯如果继续违法，会面临终身监禁或其他更严重的后果。他具体提到，他说：“我在密切的关注你，佐克伯，你最好小心一点哈。”而且在2024年8月的时候，川普曾经出了一本书，叫做《Saving America》，重申对于佐克伯的指控，然后说他呢操控选举，伤害美国，然后扬言要追究他的法律责任哈。那佐克伯有没有承认这些相关的指控呢？其中一件事情他是承认的，他说他2020年的时候错误限制了《纽约邮报》关于杭特拜登的报道，并且表示基于 FBI 的警告，就是从政府来的这样的一个警告，然后每一次他都施压他们，他后来会非常的后悔，如果重来一次，他跟他的团队都不会这样做。这个显然已经承认了他参与了一个选举的干预，可能后果是罚款，可能后果是刑事责任，就是最高5到8年的刑事责任哈。然后佐克伯呢，在2025年初就直接说他要解除 Meta 的一些审查。我们使用脸书的人都知道，他的审查不但把你红标，甚至还可以把你封锁，让你很久的一段时间都不能使用脸书。可是呢，后来佐克伯这么做了，佐克伯不止公开承认，而且后悔，然后2025改变了 Meta 的做法，他还对于美国总统川普的就职典礼，他有捐款，据说是捐款100万美元哈，所以他一直努力在改善跟川普政府的一些关系。这可不可以阻止川普对他的调查以及后续所有的法律行动呢？我们打一个问号，因为现在参议院正在对脸书进行听证会，而且已经再度传唤了佐克伯。那举行听证会的时间呢，可能不一定，也许是在夏天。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大家会关注，就是说脸书到底要不要被拆分？他现在在美国联邦贸易委员会 FTC 对于 Meta 提出来的一个反垄断诉讼中亲自出庭，然后 FTC 呢要求法院强制解体，把 Meta 拆分哈，它包括Instagram 啊、WhatsApp，认为 Meta 利用诟病的手段，
来垄断社群媒体的产业。但是佐克伯否认了，他说当时是因为面临了严厉的、激烈的竞争，因为有 TikTok 这样的一个竞争，所以呢，他才会拼命的用并购的手段来求生哈。那对于佐克伯的转变，其实川普有夸奖他，他说他做了正确的事情。可是这代表说川普不会追究他在2024所说的佐克伯要终身监禁吗？我觉得未必哦。因为现在新的证据出来了，而且是脸书过去的全球总监，他的工作是什么呢？是属于公共政策这个部分，也就是说跟各国的关系要怎么维系，然后脸书的政策是什么？哈，他是他的全球总监。这个威廉斯呢，他最近就出了一本书，这本书的名字叫做《Careless People》哈，粗心大意的人。权力、贪婪与迷失的理想主义的警示故事，非常长的一个书名哈。那就是因为这本书是在2025年的3月11号出版。那他在脸书的工作经历，他说了非常多哈，包括脸书的内部文化，然后他还在国会作证，证实了哪些事情呢？证实了脸书在包括罗西亚人种族灭绝，还有其他全球社会的政治事件中，它起到了一个什么样的作用？其实都是负面的作用哦。我们来看威廉斯对于佐克伯的指控具体是什么？第一个，现在媒体没有谈到这个问题，就是外国代理人登记法。其实照着威廉斯的指控，他说佐克伯呢配合中共开发了一个审查的工具，而且佐克伯亲自参与设计开发这个审查的工具，然后跟中共的官员一起讨论，中共的官员呢还参与测试，针对呢台湾跟香港所有的贴文进行监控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他完全配合中共的行为，这就是美国的外国代理人登记法 （FARA），他应该要去登记。就说我今天已经是中共的代理人了，我跟他合作，我跟一个政府的政权合作，然后去监控台湾跟香港的贴文。但你说我监控是台湾跟香港的贴文吗？未必，应该说他监控的是中文的贴文。而且这一些中文的贴文有一些是在美国的贴文，因此它有没有影响到美国？当然有。外国代理人登记法是1938年制定的法律，它要求代表外国政府或外国实体的利益，在美国从事政治活动、宣传或影响公众舆论的个人或实体，必须向美国的司法部登记，而且披露相关的活动。违反的话，你没有登记，那你隐瞒这个身份，隐瞒这个关系，你会有后续的，包括民事罚款或者是刑事的指控。那关键就是第一个，你的行动是不是代表外国政府或是实体？在这个例子里面就是中共。再来，你是不是为他做政治宣传或是政治活动？然后影响了美国的政策、公共的舆论或是政治的进程？显然有，因为网络是无远弗届的，你控制的是中文的这个领域，你当然影响到美国的政策、公共的舆论或政治的进程。那你是不是登记了？没有登记，隐瞒？是的，因为到目前为止，佐克伯都没有去登记，没有去司法部不得登记，Meta 也没有，脸书也没有登记。至于说他有没有因此而获利，这个不在 FARA 这个法律外国代理人登记法的管理的范围，他不在乎你是不是有得到好处。你如果有得到好处，你当然是罪加一等。而脸书呢，为什么这么做？为什么这样配合中共？就是为了要得到中国市场有超过180亿美元的广告收入。那中国不可以使用脸书，为什么会有广告收入呢？因为他们跨过国界，在海外下广告，所以有些人可以从脸书上面看到来自中国的广告，然后因此下单或者是受骗，甚至还有指控指出，脸书曾经计划把中国用户的数据储存在中国，
让中共可以直接监控。那这个部分呢，到今天为止还没有证实。那如何建立一个外国代理人的关系呢？因为如果莎拉·威廉斯的这个证词是真的，那么中共官员参与审查工具的测试跟优化，就构成了外国代理人的这样的一个关系。所以第一段，祖克伯的责任是跑不掉了。但目前有关于外国代理人登记法这一个相关的责任呢，美国的司法部还没有进行追究。因为美国总统是不能够干涉司法的哈，所以关键还是司法部必须要启动调查，然后追究这个责任。另外一个就是莎拉·威廉斯的指控，说佐克伯在美国国会说谎。那在美国国会说谎会产生什么样的法律责任呢？第一个当然是伪证罪，在宣誓之后向美国国会提供虚假陈述，而且这个陈述是非常重要的，就可能构成伪证罪。因为莎拉·威廉斯指控佐克伯在2017年以及后续的几场国会的听证会，那包括去年他为什么道歉，就是因为有关于儿童色情的这个问题，伤害了非常多的孩子。就这个部分，他没有做好平台应该有的责任，所以他当时在国会听证的时候，他道歉哈。可是从2017年到一系列的国会的听证会上面，他一再的被问关于脸书进入中国市场有没有开发审查工具，他都否认。至少在代号 Project Aldrin 这个审查系统，他就跟中国共产党合作啊，然后长期控制了香港跟台湾，它有一种病毒式的一种计算方式。然后佐克伯呢，在国会听证会上否认这些事情啊。那如果被证明是真的，他最高会面临5年的监禁跟罚款，这个就是伪证罪。那虚假陈述也是一个责任啊，那就会在他跟伪证罪是伴随着是同一个行为嘛，所以一样是5年的监禁。如果涉及恐怖主义的话，就可以提高到8年啊，然后会伴随一些罚款。好，再来就是藐视国会罪。如果不是情节严重，他只是隐藏或者是忘记了他跟中国合作的细节，好，比如说审查工具的开发，还有数据共享，那可能会被视为是藐视国会，这个最高就是1年的监禁跟罚款。好，这样的案子可能在国会听证之后呢，把案件转交到司法部来起诉，因为包括伪证在国会的伪证、藐视国会罪，这个都要国会移送到司法部，就是司法部来审理才能够起诉，然后进入法院的判决哈。好，我们建立了这一些基础之后，就来看，那它的影响最大是什么？我认为影响最大，并不是 FTC 现在正在进行的这个反垄断诉讼，而且4月14号还要再开庭哈，而是会影响整个脸书的经营，是不是？他会用这种方式，我交出脸书的经营权，就像 TikTok 一样，转手，然后我是不是换取我可以免刑？我的刑事责任是不是可以认罪协商？这是有机会的。那他可能面对一个很高额的罚款，因为佐克伯现在的这样的行为呢，事实上比 TikTok 的情节还要严重。川普虽然曾经一再的指控说 TikTok 是间谍行为，但是他不过就是他把后台传回中国，然后他用洗脑式的方式，让你想要看什么？你喜欢看猫的影片，他就全部推播猫的影片给你看，让你一直沉浸在那里面不能自拔。然后里面有真真假假的讯息，重点就是要洗脑。它确实是一个国安的问题，可是呢，你必须要去使用 TikTok，然后大部分的资料都是大家自己上传的，所以关键还是在使用者自己能不能辨别是非。就是现在新的网络的时代，你必须要能够有辨别真假的能力，否则的话，你就会常常在传一些假讯息，或者被假讯息所迷惑。TikTok
有没有什么中共代理人，他有没有去协同做一些监控，然后降低一些数据？也许有，但是现在 TikTok 面临的指控都不是这些内容。可是祖克伯他被指控的内容真的比 TikTok 还要严重。他在华文的这个系统、中文这个系统，阻断了所有人对于中共的一个正确的认知，而且永远不要忘记了这些中文的内容，脸书也可以一键就把它翻译成英文，英文的内容也可以一键翻译成中文，所以它促成了美国的使用者用户，即使他不会使用中文，他也可以从用这种工具得到非常大的第一手的讯息。或是去检查这个讯息是不是真实。那你控制了流量，控制了港台的讯息，事实上就是控制了所有华文的讯息。当然，它直接、间接影响了美国。另外就是干预选举的问题，这当然跟脸书的整个经营权有关系。你直接干预了选举，这是祖克伯承认的。2020年的时候，在拜登的儿子杭特·拜登的事件上面，当然会影响到2020年的选举啊。川普说了，他一定要追究到底，那我们就看他会不会罢手。这有关于选举的问题，这已经不是个人恩怨的问题了，这是国安的问题，这是要拯救美国。就是去年他出了这本书，怎么样拯救美国，这是关键啊。所以言必信，行必果，川普不可能因为佐克尔捐给他100万美元，然后去赞助他的就职典礼，因此就对他罢手。再来，我们可以讲更严重的情节，这是不是涉及了叛国罪？那叛国罪的情节呢，比较严谨，而且有史以来哈，美国建国以来，其实用到叛国罪的机会并不多，很少再动用这样的一个条文。那关键就是目前为止，在脸书有这些行为的时候，中共并没有被定义为是一个敌对的国家。如果它被定义为敌人，然后你做了这样的一个港台的内容的审查、中文的审查，影响到国内，它当然有可能是成立叛国罪。那目前为止，中共是在4月14号被川普说它是一个敌对的贸易国家，它还没有正式的被定性为是美国的敌人。那在之前，佐克伯的所有行为就不足以形成叛国罪。好，但是有没有可能成立间谍罪呢？哈，这间谍罪看起来是有机会的，因为如果你对于中共让他可以自由使用一些资料，然后这资料内容呢涉及美国的机密情报，比如说国安的数字啊、数据啦，或者是说有一些统计资料，可以让你判断有关于美国的一些政策，或者从有一些数字可以去判断预测美国大选的结果，这个都是这个可能构成间谍罪哈。那考虑到现在所揭露的是，他泄露了中港的资料，然后还没有直接看到是不是泄露了美国的资料，所以这个部分理论上可能成立，但我们可以继续来观察后续是如何。那我们先做一个结论好了，这个跟 TikTok 的比较哈，我认为它的情节更严重。所以当美国国会对于 TikTok 订立了一个 deadline，就是说你必须要转卖，那么美国国会有没有可能对脸书也订立一个法案，限制它，规定它一定要转卖，然后它要卖给谁呢？我们下一集再来讨论，如果脸书要转让的话，谁有能力出手来买？然后它这个涉及的后续的影响是什么？从一个关键的节点，我们就可以判断脸书可能面临的是拆解还是被迫卖掉。所以我们总结一下，基于现在的指控，就是莎拉威廉斯指控他违反，其实已经违反在国会说谎，然后他是中共代理人的行为已经非常的明确，可是他却没有登记为中共代理人。那他没有登记成中共代理人，却有这样的一个跟中共直接配合的行为，他当然有赔偿责任、罚款的责任，以及什么，以及刑事责任。他最高就是
5年到8年的这样的一个刑责。可是因为数行为一行为一罚嘛，所以他可能会累积计算啊，累积到最后可能会有几十年的刑责，因为他在国会说谎、听证啊说谎，所以佐克伯如果要降低自己的风险，那么他必须要不断的对川普抛出橄榄枝，但是不保证有效。那我们现在应该要关注什么呢？就是关注参议院后续的听证会，以及司法部是否启动对佐克伯以及脸书的调查。我们下一集见。无毒、安全、环保、节能，取得国际级 SGS 认证，能够消灭99.9%的大肠杆菌，抑制93.52%的总生菌数。有了干妈妈，消毒、除臭、洁净、舒爽，一次解决。用台湾最好的科技，提供绿能永续、更健康、优质的生活品质。